资料图观点：棚改货币化安置是三四线房价高的重要推手，认为棚改推高房价的观点长期占据着舆论主流。21世纪经济报道援引市场分析称，在货币化安置中诞生的手持大量现金的拆二代是助推中国三四线城市房价上涨的重要因素。当前三四线城市住宅去库存效果斐然，却透支了未来的房价上涨空间，与城市发展状况脱离。微信公众号侠客岛援引社科院金融研究所金融市场研究室副主任尹中立的说法称，三四线城市的居民收入水平低，用去库存的手段刺激购房，金融风险已经隐现。对于房价涨幅居前的三四线城市，应该停止土地拆迁的货币化补偿政策，减少或停止棚户区改造的货币化安置。格隆汇旗下公众号港股那点事则援引经验数据称，棚改货币化 90% 在三四线城市，也是库存过剩重灾区。2017年全年商品房住宅销售面积同比增速为 5.27%， 累计新增房地产住宅销售 14.48 亿平方米，预计棚改货币化率达 60%。按每套90平米计算，棚改货币化贡献了约 3.28 亿平方米，约占17年新增住宅销售的 22.6%。 去年卖的新房超过1/5是货币化安置消耗的。根据微信公众号真叫卢俊的说法，棚改货币化安置的比例在一二线城市中约有 20%， 但在三四线城市已有 80%。 据其测算，全国每年棚改500万套，每年商品房销售1450万套，这说明棚改基本上要吃掉中国商品房1/3的需求量。甘李一带春，三四线房价上涨不怪棚改货币化安置，但西南财经大学中国家庭金融调查与研究中心主任甘李，中国家庭金融调查与研究中心房产城镇化首席研究员一带春则于7月2日在微信公众号网易研究院上发文称，很多认同棚改货币化安置是新一轮住房价格上涨，尤其是三四线城市房价上涨的重要驱动力，是基于住建部公开发布的这样一组公开数字。2016年棚改货币化的安置比例 48.5%， 去库存大约 2.5 亿平米，占当年住宅商品房销售面积的 18.2%。 在甘李等人看来，从上述数据得出，棚改货币化安置导致房价上涨的结论忽视了一个很重要的前提假设，即所有棚改货币化安置的家庭都重新购置了住房。根据甘李给出的由西南财经大学中国家庭金融研究与调查中心发布的中国家庭金融调查数据显示，从比例上看，2013年至2017年 7.9% 的城镇家庭经历了拆迁，这些拆迁家庭中有的 13% 新购置了住房。在这些经历了拆迁的城镇家庭中，接受货币化安置的比例为 31.6%， 这其中的 20.4% 购置了新住房。这也就是说，在货币化安置的拆迁家庭中，将近 80% 都没有购置新住房。从区域上看，货币化安置家庭购房比例在一、二、三线城市分别为 12.0%、 26.4% 和 14.8%。 这意味着二线城市是棚改货币化的重点区域，将三四线城市的房价高企怪罪给似乎有些勉强，拆迁户没把补偿款拿来买房，而是用来改善生活。那么拿了补偿款的拆迁户为什么没有把这笔钱用来买房，而他们又把这些钱花到了哪里去呢？对于第一个问题，甘李等人总结了两点原因。第一，拆迁户家庭往往在拆迁之前就拥有多套住房，且拆迁户家庭平均年龄较大，在住房刚需已基本满足的情况下，对新住房的购置需求和意向不大。第二，相比于新房价格，货币化补偿金额并不高，
这意味着拆迁户仅靠补偿金，并不能全款购置新房。此外，拆迁户就业率低，很多家庭甚至无人就业，或家庭成员丧失劳动能力，这致使有一部分拆迁户通过租赁或者免费借住亲友住处，解决了住房问题。对于第二个问题，甘黎等人依据中国家庭金融调查数据，对拆迁户家庭资产的调查发现，没有选择购置新住房的拆迁家庭，通常选择用补偿款增加家庭储蓄，减轻家庭负债，增加家庭创业及工商业资产。这样一来，家庭的投资性收入提高，家庭消费水平也得到了提升。投资性购房才是房价高企的幕后推手。如果不是拆迁户推高了房价，那是谁推高了房价呢？在甘黎等人看来，投资性住房需求才是驱动房价迅速上涨的重要因素。根据西南财经大学中国家庭金融调查与研究中心5月4日发布的2018年一季度城镇家庭资产指数报告显示，过去十年间，新购房为首套房的占比在持续下降，新购房为第二套或第三套及以上住房的比例持续上升。2008年新购房中，首套房占比为 70.3%。到2017年该比例下降至 45.8%， 2018年一季度进一步下降至 30.8%， 新购房为第二套房的比例逐年上升，从2008年的 26.5% 上升到2017年的 39.2%， 2018年一季度进一步上升到 43.8%， 新购房为第三套房及以上的占比也呈增加趋势，从2008年的 3.2% 增加到2017年的 15.0%， 2018年一季度进一步上升到 25.4%。 数据还显示，近十年来刚需房比例逐年下降，改需房比例稳步上升，投资房比例上升速度加快。2008年新购房为刚需房的比例为 69.7%，2017年该比例下降至 46.4%， 到2018年一季度进一步下降至 31.9%， 改需房从2008年的 10.8% 上升到2017年的 15.9%， 到2018年一季度上升至 17.8%， 投资房增速加快，从2008年的 19.6% 增长到2017年的 37.6%，到2018年一季度增长到 50.3%， 投资购房比例的增加说明房市仍然存在较大风险。此外，该报告还选取了16个热点城市，北京、上海、广州、深圳、天津、苏州、成都、郑州、无锡、济南、合肥、武汉、南京、福州、厦门和杭州，对上述趋势和结论做了进一步的阐释。2016年，这16个热点城市相继出台政策，加强了房地产调控力度，而热点城市的新购房产分布变化趋势与全国一致，但相对更稳定。近十年来，热点城市新购房为第二套房或第三套房及以上的比例虽有增加，但基本保持稳定，且低于全国平均水平。2011年，热点城市新购房为二套房的比例为 28.6%， 高于全国平均水平 25.1%， 2017年这一比例上升到 34.0%， 低于全国平均水平 39.2%， 2011年热点城市新购房为第三套及以上的比例为 7.7%， 同期全国为 8.3%， 2017年热点城市该比例上升至 12.2%，仍低于全国 15.0% 的水平。尤其值得关注的是，因房地产调控力度加大，2016到2017年热点城市首套房比例仅下降 3.4 个百分点，低于全国水平，全国下降 5.3 个百分点。热点城市购房目的变化趋势仍与全国一致，但相对稳定。数据显示，刚需房比例呈下降趋势，但与全国相比下降趋势较缓慢。2011年刚需房比例为 63.6%， 低于全国平均水平 66.2%，
2017年这一比例下降至 54.0%， 高于全国平均水平 46.4%。 新购房为改需房和投资房的比例近十年来略有增加，也基本稳定且低于全国平均水平。2011年热点城市改需房比例为 11.6%， 高于全国平均水平 10.2%。 2017年这一比例上升至 13.8%， 低于全国平均水平 15.9%。 2011年热点城市投资房的比例为 24.8%， 略高于全国平均水平 23.6%。 2017年这一比例上升到 32.2%，低于全国平均水平 37.6%。 这说明政府出台的房地产调控政策已见成效。2016到2017年热点城市刚需房比例仅下降 3.4 个百分点，低于全国水平 5.2 个百分点。而政府重点调控之外的其他城市及三四线城市，改善型投资性的购房需求依然很大，而这些城市的房价迅猛上涨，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很有可能是政府调控政策没有那么严格所致。对于最近一段时间以来声势浩大的对棚改货币化安置的声讨，甘黎等人认为，相对于一刀切的实物安置，货币化安置给了家庭选择是否购房的自由，在提升资金使用效率，增加家庭储蓄，减轻家庭负债，增加家庭创业和工商业资产，提高家庭投资性收入，提升家庭消费水平等方面具有重要意义。特别是在当前多套房比例居高的情况下，应该继续坚持棚改货币化。